秀林社区发展协会向劳动部申请经费，经营开创部落之星团队，以泰鲁格族图像手工技艺，经过十年的学习成长，开创出文化创意商品，以客制化的设计行销在地文化创意。秀林乡秀林社区发展协会总干事郑世如表示，20年前回到部落，就开始在部落向长辈学习泰鲁格族的传统编织，同时也向劳动部申请经费来开创编织之美的工作。也培训了相当多的织娘来开创泰鲁格族文化商品，从故事当中让消费者了解活的手工艺商品。部落之星团队是经过多年在秀林社区发展协会发掘的，我们从制裁的我们的图资来去做一些延伸，然后经过了这8到10年的时间，我们开始做了一些文创的商品，然后进入到我们的市场的机制，然后去发扬我们的文化部分。然后在这中间当中，我们也研发了许多的不同的手工艺的产品，有包类、服饰类或是 DIY 体验之类的，希望针对各个的社群，然后能够来呼应到我们的文化里面有什么样的乐趣可以跟大家产生的共鸣。然后近几年来呢，我们会是以 DIY 体验来那个互动的感觉来一起就是让大家来认识我们的文化之美。那除了当然我们自己的商品之外的创研跟研发，然后结合县府啦、建设处等等一些资源连结，然后来共同研发我们的一些作品。那最主要是这次比较特别是说，我们在一个我们社区里面有一个体验游，做三叔步道的体验游，能够更近距离跟我们的游客跟我们的客人一起来体验文化，除了我们的工艺之美之外，原来我们也有一些生态之美。郑世如表示，之星团队都会前往大型活动来摆设摊位，一本初衷的理念让文化能够传承下去，同时也介绍部落创作的每一件商品，以客制化的方式能够吸引游客和乡亲来购买，也让大家了解泰鲁格族的文化之美。记者熊雄报道。